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是 Dan. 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又好笑又感动的台湾街区乞丐事件。一位曾在台湾留学的韩国留学生在 X 发文，在台湾打工度假的时候，有一次在常去的便利商店需要找零钱给对方的时候，我不知道零钱的中文怎么说，就结结巴巴的用中文说没有钱没有钱，结果老板误以为我是没有钱的贫穷留学生，每天晚上都会送一大堆便利店商店的食物给我。其实我那时候确实经常挨肚子，在打工度假时期确实很穷，但看到老板用非常怜悯的眼神看着我，心里还是感到很抱歉。可是我的中文不够好，没办法解释清楚这个误会，只能说哇是吃的东西，谢谢老板，然后就跑回家了。现在回想起来真的像个乞丐一样呢。然后这位乞丐这位韩国网友也公开了与老板的聊天截图。加油，平安健康，你也要注意健康，上次很感谢给我超多好吃的东西，不客气，有空再来台湾玩。网友表示，今天久违的和那位台湾便利商店老板联络了，他依然那么温暖，今天联络的时候再次感谢他那时候给我好吃的东西，我永远是老板心中那位韩国小乞丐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。太温暖了，是不是应该送他一些韩国礼物？台湾人真的很善良。有一次在家乐福，我还以为把东西放进购物车了，结果其实整个包包就放在那里，我转了一圈回来，包包还在原地。还有一次在芒果冰店掉了我的卡包，隔天去找员工居然帮我保管好了。我在公车上不小心把帽子落下就下车了，结果公车突然停下来，有个人急急忙忙跑过来把帽子还给我，大概是因为我才拜托司机停车的吧。真的太感动了，好温暖。我去台湾的时候见到的人也都很善良了，每次看到这样的内容心里就有种说不出来的骄傲，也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非常感谢。所以韩国留学生的台湾邻居乞丐事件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